微博之夜可谓是聚集了大半个娱乐圈，女明星们都穿了一个比一个美，而男顶流们的造型也非常值得细品。王一博王子装扮惊艳亮相，王一博身穿蓝色香风外套，显得清新十足，内搭小荷叶边领衬衫，整个人分外精致，下搭一条休闲牛仔裤，显得酷帅不羁，链条腰带和链条项链增加时尚感，头戴黑色的贝雷帽，少年感十足，贝雷帽上的链条装饰时尚亮眼，化身精致的小王子，分外迷人。王一博的第二套造型则是绅士酷干，一身黑色西装套装，全黑的造型酷帅又有型，特色的蝴蝶结进行装点，为整个人增添了格调，分外儒雅。王一博弄了一个大背头的造型，看起来真的挺 A， 特别是细碎的头发还掉下来几根，看起来很自然，一种霸总既视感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